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嘉强，今天带大家来到这个龙坑生态保护区呢。那这边呢是我非常喜欢的一个自然景点，来这边呢就是要欣赏这个将近60多公顷的一个珊瑚礁的地形。站在这里呢，你很难不被这一幕给吸引到。大自然的鬼斧神工呢，实在太令人佩服了。走了这么长的一段路呢，一切都值得。你也心动了吗？赶快来龙坑生态园区走走吧！那嘉强祝你美好的一天，健康的人生。下次我们龙坑生态园区见，拜拜。